从今天起开始给大家录制一些关于形意拳这方面的视频，先从拳艺术针这方面开始介绍。拳艺术针上面讲的内容是比较核心的，咱们先从一些这些形意家小传开始吧。第一，李洛能，李先生，讳飞羽，字能然，世称老能先生，或曰洛能、洛农、老农，皆一音之转也。直隶莘县人，经商于山西太谷，喜拳术，闻县境有戴龙邦先生者，善行一拳，广反焉，敌面一见，言谈举止均甚文雅，不似长武术者，心意之辞去。他日请人介绍，拜为门下。时先生年37岁也，自受教之，昼夜习练。二年之久，所学者仅五行拳之一行，即劈拳，并半趟连环拳。虽所学无多，而心中并不轻易，诚心练习，日不间断。是年，龙邦先生之母80寿诞，先生前往拜祝，所至宾客非亲友及龙邦先生之门生。拜寿之后，会武术者皆由寿堂练习，各尽其所学也，唯先生只练拳半趟。龙邦先生之母性喜拳术，凡形意拳之道理并形式无所不晓，逐问先生为何连环拳只练半趟。先生答曰：仅学此耳。当命龙邦先生曰：此人学有二年之久，所教者甚少，看来倒是个忠诚朴实，可以将此道理用心教授之。龙邦先生本是孝子，又受老母面育，乃尽其所得乎心者而授之先生。先生精心练习，至47岁，乃大成，与形意拳之道理无微不至，每与人相较，无不随心所欲，手到功成。当时名望甚着，北数省人皆知之。教授门徒郭云深、刘其兰、白希元、李太和、车义斋、宋世荣、朱先生等，于是先生名声愈着，道理愈深。本竟有某甲，武进士也，体力愈常人，兼善拳术，与先生素相善，而与先生之武术。则妾有不服，每蓄意相较，彻以相善之故，难以启齿。一日会谈伊始，言笑亦如平常，出不料某甲之蓄意相视，毫不防备之意，而某甲与先生行动时趁其不意，妾于身后即捉住先生，用力举起，即一伸手，而身体已腾空斜上，头颅触如顶棚之内，腹行落下，两足仍直立于地，未尝轻跌。以邪术疑先生，先生告知，是非邪术也。盖拳术上乘神话之功，有不见不闻之觉，故神妙若此，非汝之所知也。时人逐称先生曰：神拳李能然，年81岁，端坐椅上，一笑而逝。